这肥也给你施了，水也给你浇了，你就是不好好的长。我看看长的这个赖样，给人吃就别这么讲究了，也不送人。送人这个也拿不出手去。下这几场雨，这园的草都长起来了。你闲着也是闲着，你就拔拔。我这一天哪闲着了，撂着趴着扫帚。呵，你这一说，你可成大忙人了。咱割韭菜做嘛吃？天凉快了也方便烧大锅了。咱今儿蒸个菜卷子吃。你拔着拔仔细点儿，你看这拉下这么多。媳妇儿，我干活的时候你能不住了不？啊，行，你干你说了算。把韭菜洗出来，和上面，凉水和面，和个软面团，让它醒一会儿。切韭菜丝儿，这个韭菜味儿是真香啊！热水锅里泡上点粉条，盖上盖让它焖一会儿。饭里打上鸡蛋，凉油下锅，用筷子给它搅散它，泡成鸡蛋碎儿，再盛出来。来。泡好的粉条捞出来过凉水，挑到这案板哈，一会儿给它剁剁。你看这粉条晶莹剔透的多好。行了，给它收到盆了，倒上炒好的鸡蛋碎，花生油、香油，先拌匀了，锁住水分，这样不容易出水。再放上点味极鲜、蚝油，面也醒好了，给它多揉揉，这样好用啊。先给它搓成长条，再给它分剂子，擀成一个大薄片儿。菜馅里放上点盐，一放盐，这香味立马就出来了。多放点馅儿，薄皮大馅儿才好吃嘞。从一头给它卷起来，两头一挨，往中间一挤，一个完成。行了，上锅蒸。这个好熟，上气10分钟。老弟来加热锅。姥姥，把桌子搬出来，今儿凉快的在院里吃。行，好了。老王得吃3个，我吃1个，行，够了。还有嘛？我给你端。还有鸡蛋汤。这个真好啊，真好玩啊！王艳琪，大菜卷子，配上个鸡蛋汤，这真是吃饱馅大。好吃吧？好吃啊！你这一口选进半个，看这架势，3个不够。还有熟的还不管饱啊？管饱有的是。